长期慢性咳嗽、咳痰，活动呢量稍微大点就会气喘吁吁。生活中呢有许多人都会出现以上的情况，他们或者体弱，或者呢年龄较大，但是呢很少有人知道咳痰、气喘的症状可能就是慢性乳台性肺气肿的早期表现，尤其是超过40岁，肺功能呢就会开始下降。长期大量吸烟的人，其功能下降呢会更加的快。另外，慢阻肺的病人肺功能下降也会加快。但是呢，肺功能下降的早期并没有症状，自己呢往往也觉察不到。等到出现症状的时候，肺功能往往呢已经出现了明显的损害。